今年度最受瞩目的射击大作 Titanfall Xbox 360中文版现在已经正式发售喽。许多未曾使用过手把游玩 FPS 的玩家到现在都还在观望，不敢贸然出手购买。我们电玩宅速配小组这次特地专访了资深玩家 QK， 为我们简单介绍如何用手把玩好 Titanfall。很多玩家的启蒙射击游戏应该都是大名鼎鼎的 CS 吧，对于键盘滑鼠的操作早就已经熟练的炉火纯青了。那么玩家们如果想要躺在沙发上用 Xbox 360配上大电视游玩的话，该如何摆脱键盘滑鼠的枷锁，使用手把来玩 Titanfall 呢？多不断的练习，长时间练习之外，然后你要找到适合的那个移动试点调整的那个速度，那当然还要不断的要求自己的准度啊，然后还有移动那个试点的每一个 A 点到 B 点的目标，比如这个移动的这个准度也是要够的。手把的按键都是靠在右，就主要是靠右手。那如以前我们像键盘滑鼠都是用靠左手，所以你必须要去反过来去习惯这个部分。那当然扳机的部分就是 LTRT 或者是 L2R2 那部分，你要去试着去习惯，一步一步的慢慢要求自己，才可以慢慢进军，好好的玩好这手把的领域的游戏。对，这么说起来 Titanfall Xbox 360版除了非得使用手把游玩之外，和 PC 版又有哪些不同之处呢？游戏中针对大萤幕的优化又有哪些呢？它的那个名字会比较大，不管是队友还是敌人，它的名字红色显示那个红色显示条比较大，大很多。隐形有差别，隐形它这个就是轮廓会比较明显，你看比较明显，它灰阶比较明显，可以仔细看到它灰的那个部分会很明显。所以你一般通常的隐形的玩就是隐形的敌对的话，它你会比较好的辨认出来它的位置。有没有？他那个头，那名字比他的头还大，所以就很明显就可以辨认出来。除此之外 ，Xbox 360版独特的派对功能，让玩家们能在进入游戏前，透过耳机麦克风和好友相约共斗。360它有多了，360版本它是有多了一个派对，可以跟大家一起聊天。那 PC 是没有办法的，那所以变成说你可能要外挂一些什么语音程式啊。所以如果说你要利用很多朋友，你想要跟朋友一起玩的话，我觉得会首选我会选360版本。多人线上对战类型的游戏，连线品质是非常重要的。哪怕一款再好的游戏，若是连线时一直遇上lag、断线、外挂，就算是再热血的电玩魂也会迅速燃烧殆尽的。 Titanfall Xbox 360版强调金会员优质的连线品质，首先杜绝讨人厌的外挂，再来则是全面提升对其他国外伺服器连接的品质，将延迟与断线问题彻底解决，让玩家不管连到哪个伺服器都能享受最流畅的射击快感。连线品质真的很棒，因为我都是玩美系比较多，那玩360版美系其实不会延迟，该打死人都还是要打死人。不管是你要玩单机的个人的这个训练模式，或者是要上线跟其他的好朋友对战，其实呢网络的速度跟伺服器的品质稳定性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那这一点就是 Xbox 跟 PC 版最大的一个差异点。看到这里，许多玩家心中可能还是有所犹豫，如果上线玩都被其他玩家惨电，那岂不是无法发掘 Titanfall 真正的乐趣所在呢？因为你玩 PC 的时候，他们都喜欢那种跳灯墙，还是跳乱跳，他看到人也是在跳。但是360版刚打几场都是很震惊的在打。没错，游戏虽然不是真正上战场，就算输了，只要重新来过就好。但是透过不断的练习，体验真正的厮杀精华，不也是完整享受游戏的一种表现吗？随着 Titanfall Xbox 360版的正式推出，台湾微软所举办的 Xbox Live 淘金热好康活动也正式启动了。我们将会在下周的报道中详细说明哦。而我们电玩宅速配也将推出一系列的游戏主机以及相关周边的抽奖活动哦，记得上官方粉丝团追踪详细资讯的动态喽。那我们下周再见。